好，有个新闻，有关那个两门个道路那个下载啊，那个 Grab Malaysia 新疆啊转工，或者新疆出去买东西，或者新疆两门从甘榜到从上市来的新闻哈，相关出 subscribe 那个 YouTube Pau 失败频道。市民聽人講嘅，隨著政府推介啊，呢個 Club Malaysia 啊，應用程式讓造成啊困在家鄉嘅民眾啊，可以申請回城市啊工作，也意味著啊政府對民眾的行動啊管制令已經延期了數碼嘅防止，在未來的行管令期間呢，民眾外出咧是誒。若遇到那个卷件的检查，可能要出示那个应该应用的城市的二维码来接受检查。那个黑料们讲咧，佢只是讲啊，政府啊，看来佢推出啊有个 app 啊，我哋讲嘅应用城市哈，含的 Grab Malaysia Grab Grab。GERK MALLYSIA 啊，呢种应用咧，手机上用咧种 app 咯，我哋讲嘅夹嘅工具啊，嗬。你喺爱嚟做咩啊？即系爱嚟边嘢就申请啊，啊，一出去啊，或者一去拉维啊，拉维都好啦，买东西都好啦，哦，应用嚟申请呢个东西。全国的刑事罪案调查总部的总监拿督今日发表文稿讲，现阶段的 Club Malaysia 应用程式咧，主要是做埋嘅咧，系让个爱啲人啊，在行管令下噶，正系或者困在家上出去出唔到去一种人啦，去新疆。啊！出去新疆啊，到转机场去啊，到转城市去，从甘榜那边哈啊，呢只 app 里边咧，其实有应用嘅东西，边日就去填，边日去申请，边日就去写出人嘅理由啊，或者体质各方面嘅东西啦，哈。佢指出啦，目前可以接受申请嘅原因咧，系因为包括好多公众从外一出外买东西。买啲生活必需品啊，嗬，同埋啲医疗药物啊，或者处理紧急事务啊，其他咩状况嗬，或者要亲戚过世啊，或者啊一检查啊，爱买买办都都遇到有麻烦啦，嗬，或者喺修理家中一啲啊损坏了啲用具用品啊，等等紧急嘅事务哦、啊。不过公众咧必须遵守不能离家超过十公里的条例。而意思只讲哦，佢哋个申请出外嘅软件哦，那就讲工具啦，嗬。佢哋个有下面，也就不能够超过十公里以外哦。哦，佢补充哦，公共与警方路障啊 block 嘅时候啊。必须出示应用程式里的通行二维码。你啲买个通行二维码，你嘅只是讲你看手机嘅时候啊，你买东西嘅时候，或者买任何种物件嘅时候，佢咪要扎啊，四四方方啊，我哋所讲嘅你系用用咯，四四方方，一点点一点点嘅东西。啊！用人手机就去印一印去嗬，之后佢就会照出佢底部嘅详细内容噶咯。啊！用佢话香港呢度 block 呢度检查查你一排或查你一码嘅时候咧，每日你做乜出来啊？啊！你拉回来啊？你就要打开你嘅手机，将你嘅二维码嗬，四四方方五色一扎，边佢看边佢印一印。啊！用几乎一取几日。咩嘢嘅手机，在架嗰边耍手机，或者在架嗰边咧听到啲咩咧，就看得到哦。你所填嘅所有理由，所有一出去嘅原因，数码都在底部嘅啦，嗬。同时佢补充讲啊，嗬，
喺个呢度建房呢度 block 嘅时候，除可以出出先有少几双嚟嘅呢回嘛，边其去扫描之外咧，阿勇啊，其实调整能够在 IV 咧突得出，看得出而擅长嘅理由，但系佢讲嘢就冇加呢啲东西哦。为了方便哦，施酒会擅长你啲银用嘅东西哦，莫拿嚟搞到银多麻麻烦烦啦嗬，莫乱来哦，要事有真去做啊嗬。银用公众咧，有啲人咧，两万去擅长，两万去导入嚟嘅 app 咧 ，Grab Malaysia 咧，银用其有其他地方嘅名就去擅长嘅，啊，你可以去 Google Play Store， 听问下。Google 的 Play Store， Apple 的 App 商店、Apple 的 App 商店，以及华为商店嘛，华为商店嘛，下载啊，下载啊，只讲 download 啦 ，Glack Malaysia Glack G E R A K M A L A Y S I A 应用程式啊，我就讲加个软件咯吼。并根据出家嘅项目同埋提出申请，点讲咧？等于下载喺你嘅软件嘅时候咧，而且要好多格制，因而去填，因而去申请嘅啊，而东西做乜早填早写就得咯，嗬，就咁样啫。咁样咧，就父子讲咧。公众可以在今日开始，一直到8/29哈，透过上述应用的程式啊，或者工作软件啊，作出申请，填写你的个人资料，你的个人的资料咯，姓名哦，代码卡号码，你的登记号码咯，出家地址啊，你求来位啊，电话号码以及电邮，乜都电邮啊。听有只讲想望双人叫寄信便宜的地方啊，我哋很多 email 啊，要啊，公众也必须启用听位系统，咁多听位系统啊，手机里边佢有呢只系统咧，只要你签未签嚟位，就知道你本身见阿在哪只地方咯。比如讲见阿你在吉隆坡，你签埋一只听位系统咧。要跌到而拿换手机嘅地方，系在吉隆坡。喺个而在米罗话咧，而签下嘅话咧，其中跌到而见啊，而拿换手机咧就地方咧，系在米罗咯，嗬。啊，你就咁多天威啊系统，好用应用程式啊，锁定公众目前咧所在位置啊。买了，因为而跌到搬到 block 嘅时候啊，喺个而冇锁定咧就位置啊，佢都唔知你喺边来啊。所以佢万一超过10公里啊，或者买啊，就好多来麻烦的东西就会出现咯，嗬。为安样啊，可以啊帮助你哋建房人员啊，能够确认啊，上路人员啊，人数有几多？同时佢可以规划咯，这个人多嘅时候啊，喺车辆嘅安排啊，几多点上路啊，去哪位啊，会唔会坐石啊，会唔会那样那样啊？安样家条可以作出。容易的安排，能够使到一啲交通啊比较顺畅啊嗬。佢同时又讲啦，为了让公众啊能够顺畅通行哦，啊建房啊，会依据公众所在嘅研究宿啊，接听他们呢返嚟嘅返回嚟嘅尝试嘅日期哦。这个你申请去之后哦。佢所有东西都在嘅电脑记录地方嘛，所以佢就会便宜，在你手机上佢会通知你安排你转去哪位，出去哪位，比如讲你要转去吉隆坡，佢就会安排只日期便宜，到时你要拿到你嘅批准去嘅日期，在你手机上，咁样你真能够行哦，因为搬到你到警察见到 block， 你有到路障嘅时候咧，你就会。搞人嘅手机嚟嘅二维码批准系一东西，边个看咯？哦，你嘅就系嘅 Grab Malaysia 你嘅工作软件嘅功能，
当政府拿来用的最终目的就是这样。政府辅以佛教中心嘛，什么佛教中心呢？有什么事情要靠政府的话呢，可以靠你的 MyMYGCC 在 Instagram 里面叫上社如何提高心情，以及如何停下你的出家体制，或者 Postman 所提到的任何一切东西。心情在在天下出家体制的栏目时，必须输入所有的往爱去的目的地的体制。任何心情在可以回到上司工作的公众人士呢，今天就可以心情你的 club 来下了。好多人躺来躺去都躺不动的嘛。第一，因为你对手机没有熟悉啊。还用我你们的小用手机的人啊，去看一看，去谈一谈那个新闻啊，之后再喊他解释给你谈了，因为短短的几分钟是讲不清楚的。我今天就要小谈，今天就要人家到来。